空调开多少度最省电？一般都说26度，可是似乎不一定啊。点点关注，周正给大家来谈一谈。夏天到了，怎么开空调又凉快又省电呢？来分享几个小窍门，赶紧转发给更多的朋友去看一看吧。第一个原则就是千万不要一会儿开一会儿关。有人觉得，这样才省电呢。房间里面温度刚刚有点凉，啪，把空调一关，过一会儿热了，啪，再开开。你觉得这样省电了？其实啊，这样更费电。空调刚打开的时候，压缩机运转的特别快，开启时候的功率是正常运转功率的7倍呀。这种情况下是非常耗电的，而且空调刚刚开启的时候，不管你调到18度还是28度，空调外机它都是满功率在运转的，耗电量都差不多。如果你频繁的开关，压缩机等于每次都处于最高功率，你想想，那能不费电吗？还费机器呢。正确的做法就是先把温度调到最低，风速调到最大，风呢朝上吹，因为这个冷空气它沉，它就会自动向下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屋里的小循环，会带动整个室内的温度快速的降下来。这样做也是最为舒适和节能的，然后你再调回到你自己想要的温度去。第二个原则就是先开空调再关窗户，这跟我们一般以为的不一样哈。先进屋打开空调，过一会儿再关窗户，这样呢会让被空调吹起来的一些灰尘快点的从窗户里跑出去，也能让屋里的热空气快点被吹出去。空气流动一段时间之后，再关闭门窗，反而可以更好的保持室内的温度了。第三，夏天空调温度不低于26度，室内外温差最好不超过7到10度。现在外面很多地方都已经超过38度甚至40多度了，如果空调开到23度，突然进出温差这么大的地方容易着凉，而且还有更严重的，比如家里有老人和孩子的话，这一冷一热，那可不仅仅是着凉这么简单的情况了。空调呢不要直吹身体，小心受凉。在空调房要重点保护肩、颈、膝盖、脚踝这些关节部位，如果特别怕吹风的话，还可以给空调安装一个挡风板。第四，开空调的时候最好每隔2-3个小时呢给室内开窗通风一次，每次通风10到15分钟，保证室内空气的含氧量。还可以呢把离空调比较远的窗户开一个小缝，也是保持室内新鲜空气的流动啊。而且还有一点千万别忽略，就是使用空调之前，空调要清洗。空调里看不见的污垢暗藏很多的隐患呢。前段时间忘了洗的，赶紧现在补洗一下吧，那也不晚。咱们一起健健康康的度过这个炎热的夏天。更多关于天气和温度的信息呢，周正也会第一时间为大家播报。大家别忘留下一个宝贵关注。这个夏天，周正陪你看天气。